今天又来到了塘沽，我位置已经选好了啊，就摆这里。现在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位置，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啊。这边出去啊，往前面走，那边就有一个市场，很多人卖东西摆摊啊，饭店、夜市什么都有。往前面走，就这里的这一排的话呢，这一排，这里是工业区啊。这边一直下去是工业区啊，前面那个路是通的，前面那个路全部是通的啊，那边是一片的居民楼，就是说很多租房子住的全部在那里啊。然后后面这里啊，后面这里后面这一排啊，全部是厂房、工厂、工业区啊，很大很大的啊。这边人的很多的，人还是可以的我经常来这边摆，然后现在我就准备开始摆摊了现在基本上摆好了啊，给大家看一下。手机贴膜、手机包膜、手机钢化膜，各种手机配件、耳机、外在支架、车载充电器、蓝牙耳机，各种蓝牙音响、蓝牙麦克风等等，是广大朋友看见的时尚生活用品。欢迎广大朋友来选来挑选，我们的产品一律厂家直销，原装正品。看见有什么需要的？看见有什么需要吗？内存卡、充数据线、自拍杆、懒人支架、各种车载支架、车载充电器、蓝牙耳机、各种蓝牙音响、蓝牙麦克风等等。手机贴膜、手机包膜、手机钢化膜，各种手机配件、耳机、外电宝、内存卡、闪充数据线、自拍杆、懒人支架。给大家看一下啊，现在人流就是这样子，这边然后这边是这样，那边还有好多人上来。今天前面我摆好了，还来了一家手机配件生意就没那么好，现在卖了差不多有200到300块钱，300块钱了差不多。不知道等一下收摊能卖多少钱啊？欢迎广大朋友来选来挑选，我们的产品一律厂家直销，原装正品，欢迎选购。突然下雨，这不打伞可能不行了，对吧？不打伞的话收都没法收。先把伞打起来吧，现在下了很大的雨下很大雨，我这个摊收了一半还有打了伞，要不然的话全部淋湿了。现在雨挺好，我也不想摆了，这马路上也没人打大家都在收我也收摊了，也不摆了。摊已经收好了现在已经收好了，准备回去了。去前面看一下同行，看生意怎么样。这期节目就拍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有喜欢的朋友点一下关注每天带大家看不一样的市场不一样的人就先这样吧，好，拜拜。